大家好，我是强哥。有个粉丝哈，他很认真，他经常把我那个雾化的作品拿出来一遍遍的看。他说我的孩子这几天有痰，但是做了雾化，这次效果不好啊，之前都挺好的，这一次效果不好。后来我发现啊，他做错了。他具体什么原因呢？因为他那个痰不是下呼吸道的痰，它是鼻涕来源的。他觉得孩子嗓子天天呼噜呼噜的哈，痰好像挺黏的啊，咔咔的也咳啊。但其实这个咳哈，是因为粘液太多，就是鼻腔分泌的粘液，就是鼻涕太黏。我们的鼻腔什么结构？是一个这种啊，类似于倒 V 字形的哈，就是 V 是不是啊？倒过来往前面流，你就能看出来流清鼻涕啊，往后流那就是粘的鼻涕。这个粘的鼻涕刺激到嗓子，它就开始出现咳嗽。这个咳嗽呢，跟我们下呼吸道的感染的咳嗽不太一样。下呼吸道感染的咳嗽哈，往往首先它会发烧啊，再就是它呼吸次数会增快，它会咳痰喘，尤其是会喘，就像咱们大人一口气爬5楼那种感觉哈，咱们说过多少遍。还有就是那个痰它比较深，扶上耳朵去听的时候，你感觉这个痰里面胸腔有共鸣，呼吸道痉挛比较明显的时候，然后孩子有痰咳不出来，那个时候才做雾化。那再说回来鼻腔，有一些孩子临床上就是因为鼻涕导致的咳嗽，那倒 V 字形这样，流到后边去，它不也挺多吗？你管它是哪里的痰，你还不如给他先冲2下鼻子试试看。冲鼻子的难点就是孩子不配合，有的孩子甚至接受了雾化，他不接受洗鼻子。我一直跟大家说，洗鼻子要强制进行，对不对？一个大人抱着他，控制在怀里，让孩子低着头摁着他，甚至夹住他的头，另外一个人给他去喷，多喷没事。好比说多喷到什么程度？咱比方说1岁的孩子，你喷上左右各20喷，一点问题没有。喷完了之后咽下去，一点问题没有。喷了不会得中耳炎，咽下去那盐水不会让盐超标，喷那么多不会咳嗽加重，不会呛到孩子，你怀疑的那些都通通没有。那如果你给他咔咔用药，甚至做的不恰当的雾化，这才是不科学的。了解了没有？所以但凡有鼻腔的任何问题，或者怀疑鼻腔、后鼻腔鼻液倒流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任何情况下你就给他洗鼻，生理海盐水洗鼻，好吗？关爱新生代，有爱有未来。